台中市议会国民党议员们站出来挺韩国瑜，622造势大会，他们一定到。假人一靠，爱行人一道，真的，那个时候国民党在以前，去年以前呐、啊，真的很低迷。但是韩国瑜的出来，他带着满堂的国旗呢，能够再飘扬。大多数我们国民党团的议员呢，都有南下跟韩国瑜啊合照。那我们大家呢也都获得了连任当选，因此这一次这个韩国瑜要到台中来这个造势的大会，我们台中市议会国民党团呢大概多数都应该会出席。去年九合一选举靠着韩国瑜带动国民党气势，这回更要将这股韩流延续到2020。台中近30位议员622承诺到场相挺，也公布活动流程。由于考量天气炎热，延后一个小时到下午3点开场。韩国瑜晚上7点大进场，依照往例来个大合唱之后结束活动。数万名韩粉涌进台中市，警方严阵以待。目前警察局的初步的草案是中午的时候会开始进行相关的交通维持，那一直到晚上的10点。为了不影响市民生活，初步规划只进行交管，不会封街。至于市长卢秀燕，虽然无法出席，但晚间也会和韩国瑜一起聚餐，交换市政心得。622造势定调欢乐，基层以实际行动挺韩选总统。环宇新闻洪世成、张哲豪台中报道。